天气呢是越来越冷了，今天呢回老家了，把这采暖炉收拾一下。之前的视频呢，有很多朋友问我说这种采暖炉怎么装，是吧？今天呢就带大家看看我家这个采暖炉是怎么装的啊。我家这个采暖炉呢是带100平米的，给大家看看这平盘，是吧？100平米是吧？我们家呢大概也就是差不多100平米吧，老家的房子不太大。这个呢是烟囱，烟囱呢是从墙大概呀通到室外的，用的这种水泥管是吧？这种呢耐高温是吧？这个呢是供水是吧？供水口，然后出来，然后往那边走。这边还有一口，这个是呢防爆口，也就是说泄压的，一般呢是出了一根管，然后不在反正这补水罐里边，但是我没有那么近啊，因为咱们这个系统呢它是通大气的，所以说呢这炉子呢它不会承压的，即使说泵加到回水上，这炉子呢虽然说带点压，但是不会太大的，因为它整个系统是通大气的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呢这个孔呢我就给它堵上了。这个管呢就是补水罐，也算是一个顶压的，也算是一个水膨胀的，是吧？它这里边呢有容器，水呢可以膨胀。如果说烧热了，这水呢就可以上去；如果说温度降了，这水呢可以补到这系统当中，是吧？下边呢是回水啊，来看看，这回水呢直接进锅炉，然后这个呢接了个球阀，然后泄水的，大概呢就是这么一个构造，其实还是挺简单的啊。给大家看看我们家这循环泵的接法啊。其实我们家这循环泵是不用的啊。循环泵，然后呢接了个旁通，然后从这循环泵呢接了旁通上。如果正常能循环，然后呢这循环水呢就从这儿直接过去了，是吧？这样接是最好的。如果说你把这循环泵接在这个主管道上，然后这个弄个旁通的，是吧？如果你泵坏了，它循环是不好的。所以说呢，这样接是比较好的啊。再给大家看看这暖气的末端啊，这末端呢是一个排气管，这个位置是最高的，也就是说整个系统当中它是最高的，是吧？一根管通上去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呢其实是可以装一个自动排气阀的啊，那个装是更好的，我这个没有装啊。我这个呢就是一根管，然后排上去，是吧？如果说你这水烧的温度太高了，是吧？循环不畅，它这水呢有可能从这就是喷出来啊。然后呢，这是供水是吧？供水呢，供水的末端接着排气管，然后这是暖气，上供下回啊，这边呢是回水，然后呢这么对角接是吧？这样是最好的效果啊。这个呢就是土暖气的，从炉子、循环泵还是暖气片，它的接法啊。今天呢简单的给大家说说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了，再见。